英语学习系列，有效英语学习，找到你的学习核心。欢迎来到今天的解析。说真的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过去尝试了各种超神的英文学习法，最后总是失败？今天我们就要来彻底解开这个长久以来的痛点。这不是要给你另一套死记硬背的公式哦，而是要帮你把焦点从如何学转移到为什么学。我们要一起帮你找到那个真正能驱动你的引擎。准备好了吗？好，那我们就直接切入正题。在上车出发前，让我们先快速看一下今天的路线图。我们会依序聊到，先有地图再上车，找到推力与拉力，守护3种感受。你想成为什么样的人？夺回控制权，最后才是目的地优先，交通工具其次。马上进入第一部分，先有地图再上车。我们就从几乎所有人都经历过的一个超普遍的挫折感开始说起。你是不是也常常这样？星期一满怀热血下载了最新的语言 App， 结果到了星期四就觉得哇好累哦，然后到了星期六干脆直接放弃。听着，如果你经常放弃新的学习常规，你需要明白一件事，这绝对不是你个人毅力不足，更不是什么道德上的失败，这纯粹只是一个地图问题。其实道理很简单，你想想看，在还不知道自己到底要去哪里之前，任何一班看起来闪闪发亮的高铁或火车，是不是都觉得很不错？但问题就在这，所谓的学习方法其实只是那辆火车，而你的为什么，也就是你的目的地，才是那张真正的地图。没有地图，上哪台车都是白搭。所以这句话说得真好，当地图清晰时，你可以选择搭公车、搭地铁或者走路。目标模糊会让我们像无头苍蝇一样盲目追逐潮流，但当你的目的地非常明确的时候，比如说你学英文只是为了能在工作开会前顺畅地跟客户闲聊，而不是去读懂艰涩的英国文学，这个时候学习方法就不再是一项苦差事，而是真正帮助你达成目标的桥梁。接下来我们进入第二部分，找到你的推力与拉力，来看看这在现实生活中到底是怎么发挥作用的。我们来看一个叫 Ben 的真实例子。在学生时期，他其实超级讨厌英文，但到了2018年，他做了一个决定，他要移民。这给了他一个极具分量的为什么。他没有去找什么神奇的速成法哦，而是让这个强大的理由重塑了他的日常习惯，像是早上花个10分钟记单字，午餐听简短的 podcast。就这样，到了2020年，他开始能顺流而下，用英文学英文。到了2022年，他甚至已经能在搭地铁时自然地用英文思考了。这一切的转变都源自于最初那个强大的起点。这里有一个超级关键的概念，长久的动力需要2个引擎同时运作。一方面是现实的推力，也就是外部的压力，像是快到期的签证啦，或是即将到来的考试。另外一方面则是内心的拉力，这就是你内心渴望的生活样貌。例如，你梦想着能自信地在国外酒吧跟旁边的人轻松闲聊。记住这句话，让推力促使你开始，让拉力支撑你持续。当这2股力量一推一拉，同时把你往同一个方向带的时候，你每天的内心对话就会奇迹般的改变，从充满抗拒的“哎，我今天该读书吗”，变成理所当然的“我怎么能不读呢”。懂这种感觉吗？好，那问题来了，我们进入第3部分，需要守护的3种感受。要在日常学习中维持这股动力，该怎么做？想象一下，在一个下着大雨，你还得排队买午餐的苦闷星期二，要怎么保持学习动力？其实你需要刻意保护3种非常简单却强大的感受。第一，这是我自己的选择吗？挑选你真正喜欢的内容，让大脑保持活跃。第二，我觉得自己有能力做到吗？确保难度适中，让你的自信心能随着“哇，我能做到”的感觉慢慢成长。第三，我感到与他人有连结吗？创造微小的社交连结，哪怕只是听完 podcast 后传个语音讯息跟朋友分享一下。所以在你盲目跟风采用网络上推荐的任何新方法之前，请先问问自己，你的日常学习常规有让这3种感受保持活跃吗？如果没有，那你可能真的搭错车了。请记住，
要把自己当做一个有感受的人来对待，而不是一台只需要输入资料的机器。接着是第4部分，你想成为什么样的人？我们要为你内心的那股拉力赋予一个具体的形象。以前亚里士多德把这个概念称为 telos， 也就是你的终极目的。这意味着什么呢？这代表你必须先决定你想成为什么样的英文使用者，再去挑选你的工具。如果你的目标是在英语环境中感到自在如家，那你就绝对不会只是一味的去死记硬背那些考试解题技巧，对吧？因为那根本不符合你的终极目的啊。其实，你可以试着建立一个微小但诚实的身份认同宣言，比如我正在成为一个能在伦敦问路而不会愣住的人，就这么简单。有了这样清晰的画面，你就能平息大脑里的焦虑噪音。你不需要去编织什么改变世界的伟大梦想，只要停止将自己的身份认同外包给网络上的各种10大必学排行榜，诚实地面对你真正需要的场景就好。有一句话说，身份认同在平凡的时刻中成长，这是一个温柔却坚定的提醒。身份认同从来不是一张贴在墙上的华丽海报，它是一次又一次重复的平凡生活场景，一点一滴累积而成的。当你真的在超市用英文礼貌地问到了你要买的东西，你的新身份就在那一刻变得更真实了一点。确立了身份认同之后，我们来到第5部分，夺回你的控制权。现在，我们要把世界分成2个截然不同的区块。要在学习这条漫长的路上保持平静，秘诀其实很直接，你要牢牢掌握那些你能控制的事。什么是你控制的？比如设定每天10分钟的接触时间，挑选你真正感兴趣的主题影片，或是把手机界面换成英文。然后放手释放那些你无法控制的事，像是你到底什么时候才会变得跟母语人士一样流利，演算法推给你什么东西，或是别人对你口音的反应，这些你通通管不着。有一句超棒的英国谚语是这样说的：你无法决定天气，但你可以选择穿什么外套。这就像是在种花一样，你对着植物大吼大叫，它也不会马上长高给你看，对吧？但你可以控制给它多少水分和阳光。把这套用到学习上，就是去主动安排你的接触时间，然后做出好的内容选择，剩下的就交给时间去发酵。终于，我们来到了最后一个部分，第6部分，目的地优先，交通工具其次。我们来看看具体的学习工具该摆在什么位置。说白了，所有的 App、线上家教、Podcast 都只是交通工具而已。它们就像公车或火车，会开往完全不同的地方。所以在买票上车之前，你必须先决定你到底是要去曼彻斯特还是爱丁堡。这就是步骤1跟步骤2的差别。先选目的地，再选交通工具，千万不能弄反了。根据你特定的为什么，你选择的学习方法真的会有天壤之别。如果你学英文是为了让职场沟通更顺畅，那你需要的可能只是一天听5分钟的职场 podcast， 然后学2句明天开会就能用上的话。但如果你是为了享受无字幕追剧的乐趣，那反复看同一个好笑的片段，甚至传送讲述文化差异的语音讯息给朋友，才是你的绝佳交通工具。一旦目的地清晰了，90%根本不相干的学习法就会自动消失。为了确保你的地图保持诚实，让你的学习旅程更贴近人性，请定期问自己这3个简单的问题。1年后，你会因为自己成为了什么样的人而感到骄傲？第2，你现在追求的真的是你内心渴望的吗？第3，这周有什么微小的证明能说明你正朝着那个方向前进？诚实面对自己，目标很小也没关系。记住，微小但真实，永远胜过远大却虚假。所以，一旦你的为什么变得坚定无比，英文能力的其他部分自然就会水到渠成的跟上。在今天这一集解析结束之前，我想留给你一个问题，好好思考。先别急着去下载下一个号称能创造奇迹的 App。今天你要用什么样安静却坚定，只属于你自己的理由来塑造你的日常呢？希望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见。